可惜我係水瓶座。原來你真有珍惜我，從前在熱戀中都未聽講過，別說這種幸福，哪裡留得住我？到底是為什麼分手你好清楚，如何笨到底等到底還是我，誰人對我好對我錯太清楚，想繼續裝傻卻又無力受折磨，心裏羨慕那些人默默都不計後果。